突然有一天呢，他们家的门前聚集了许多的警车、救护车，还有救火车。嗨，大家好，我是艾瑞老爸。我们这个社区呢有400户人家，其中大部分都是美国白人。在这个社区里面，有相当一部分都是老人。美国的老人究竟是如何养老和这个终其一生的呢？今天我们就来说说这个话题啊。美国老人呢，这个很大一部分人都选择了在家里面这个独居，而不是说去养老院，或者说是和儿女们住在一起。像我们这个隔壁呢，就住着一对白人老夫妇哈，他们老两口子跟我们关系处得很好哈。老奶奶呢，她这个腿脚不太利落，她平时呢，她不是不出门的。大概在2年前吧，我们好长时间都没有看见他了啊。后来通过他的这个孙子，然后跟这个艾瑞聊天的时候，我们才知道老奶奶已经去世了。这个老爷爷他并没有选择去养老院或者和孩子共同生活，而是选择了自己在家里面独居。平时呢，像这种草坪打理啊，一般的护理啊，他都是有这个护理人员专门上门来进行服务。突然有一天呢，他们家的门前聚集了许多的警车、救护车，还有救火车。老人们的儿女们呢，也都分别赶过来了。看见他们进进出出的，我们也不好过问，是吧？最后呢，老人的孩子们都安静地坐在门前的台阶上啊。这时候我们才知道，早上打扫卫生的保洁人员上门服务的时候呢，看见了老人已经安详地去世了。在此之前呢，没有任何的征兆。其实啊，在美国很多的老人都是选择在自家的房屋当中去世，身边没有亲人的时候呢，一两周甚至更长的时间都不会有人来发现，这在美国是非常常见的。有人可能问了哈，为什么不选择去养老院或者和孩子们住在一起呢？这就是文化上的差异了。美国的老人无论贫穷还是富有，很多人都是会选择独居生活，80、90岁自己开车，自己出去购物，甚至自己去医院看医生，是非常普遍的现象。美国的医疗养老服务体系还是相对完善的，社区的服务人员呢会定期的上门提供各种所需要的看护照顾服务。低收入的老人由政府来买单，相对富裕的则会由养老保险和多年的积蓄的养老金以及其他的养老储蓄基金来维持生计。老人去世以后，一般的子女呢都会把他们的这个物品进行拍卖哈。像我们隔壁的这个老人，他们的子女就把他们老人的所有的物品进行了为期几天的在老人的居所来进行拍卖。当时拍卖的盛况呢，我已经通过视频呢给大家观看了哈，引起了几百万的网友围观哈。有兴趣的朋友呢，也可以去看一看我的这个之前的这个视频，连这个房子也后来被销售出去了。所有的这个拍卖和卖房子的这个收入所得呢，由儿女们进行继承啊。我认识的另外的一个美国老人没有子女，在他去世后啊，把房子捐给了教会，让房子服务于有需要的那些人，这也算是做了一件善事吧。我是艾瑞老爸，喜欢的朋友点赞、收藏、加关注，谢谢大家。